2023上海台北城市论坛即将举行，率团参加论坛的台北市长蒋万安一行29号上午乘坐航班飞抵上海浦东国际机场，开启参访行程。蒋市长好。市长你好，非常高兴啊，谢谢，率团到上海参加双城论坛，很高兴代表上海市政府向您的代表团表示欢迎，谢谢。29号上午10点左右，由市长蒋万安所率领的台北市府参访团从台北松山机场飞抵达上海，受到上海方面的热情欢迎。台北市府参访团的第一站是上海洋山深水港。2022年，洋山港区货物吞吐量达2300万标箱，排名世界第一。这里也是当年两岸海上直航的起点港之一。此前，连战、姜炳坤、柯文哲、马英九等都曾到此参访。当天，台北市府参访团的行程还包括上海老港生态环保基地的固态废物处理中心和再生能源利用中心。蒋万安表示，之前也曾因公出差来过上海，但这一次明显责任更重。上海台北城市论坛，也就是双城论坛，自2010年举办至今没有中断，让台北得以跟上海签署40多项备忘录。为此，他要感谢几位前任台北市市长。首先，我要谢谢开创双城论坛的郝龙斌前市长主动的祝福，也要谢谢柯前市长他持续举办双城论坛，能够将两座城市市政的交流延续下去。我也要谢谢，其实马前市长在他任内就开始了台北跟上海之间很多市政的交流，所以我会持续努力，来透过双城论坛这个平台推动市政的交流。而在谈到如何看待持续举办双城论坛的意义时，蒋万安认为，双城论坛有效维系了两岸两座重要现代化城市的对话关系，不仅促进了彼此市政工作的共同进步，当下更是传递出重要的平和价值。我再次强调，在大环境越困难的时候，在两岸关系越紧张的时候，越需要交流、沟通以及对话，这是我坚定的立场。我相信这也是符合大部分台湾民众的期待，大家都不希望兵凶战危，大家期待的是和平繁荣。据了解，此次赴上海参加双城论坛的台北市府团队人员总数约60人，其中包括台北市副市长林奕华、副秘书长王秋冬，以及台北市议会正副议长戴西清、叶林传和11位议员，是历年来赴上海参加双城论坛台北市议员人数最多的一次，这其中也包括了一位台湾民众党议员。对于城市间的彼此公开透明，然后是对等的互相交流，我想台湾人民大部分是能够接受的，所以我们的心态还是蛮开放跟健康，就是跟过去的原则一样，然后来希望增加两个城市的互相理解，尤其是经历过了疫情3年，第一次的实际的对谈是相对的非常不容易，所以透过这样的交流，我想对于不管是官方、民间还是企业，甚至为未来的学术界都会有很大的帮助。此外，这次随团而来的台湾企业界人士也有约60人，包括多位来自新创、人工智能和节能等领域的企业高管，再加上提前一天抵达上海的台湾媒体团38人。本次双城论坛，台北市方面参访团总人数约为150多人。据介绍，2023上海台北城市论坛以新趋势新发展的主题，将设置低碳永续、数位经济、智慧医疗3个分论坛。双城论坛是目前两岸仅存的官方交流平台，而本次论坛也是时隔3年后首度在线下实体举办。